位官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新闻频道的新闻频道。今天的新闻报道以下的内容。据成都商报报道，2015年8月初，91岁的美国前总统卡特做手术去除肝脏上的肿瘤，但医生在之后的身体检查中发现，他大脑里有4个黑色素瘤。卡特立刻开始接受治疗。同年12月，卡特赴医院做核磁共振检查，院方表示，脑部癌症已经消失。见证奇迹，不到四个月，脑部癌症就没了。91岁的美国前总统卡特为什么能创造奇迹？因为患癌后除了积极的治疗，还需要在日常生活中吃一些抗癌食物。世界卫生组织早就发布声明，癌症发病因素中60%取决于个人本身的生活方式，这60%的因素中，饮食因素占首位。在2016年2月，美国癌症协会向全世界推荐一份彩虹食谱，对血栓、癌症这两大问题都有良性作用。我们建议中国家庭都必须看看。美国抗癌协会多年研究总结一份。彩虹食谱吃东西能有效调整我们饮食结构。彩虹食谱就是把5种颜色食物分类，分别为红色、橙黄色、绿色、紫黑色和白色。一、红色食物谱。红色食物富含天然铁质、蛋白质、优质维生素、矿物质，具有提高免疫力、抗氧化作用，降血脂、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作用。红色食物不，红枣、山楂、石榴、胡萝卜、红辣椒、枸杞子、番茄、西瓜、红苹果、草莓、樱桃、牛肉、羊肉、猪肉、猪肝等都是红色肉食，很滋补。二、橙黄色食物降低胆固醇。橙黄色食物富含胡萝卜素、维 C、维 B、 花青素、钙、铁和膳食纤维等，有降低胆固醇、保护视力等作用，还能辅助治疗心血管疾病。橙黄色果蔬不，橙子、万寿菊、玉米、小米、南瓜、胡萝卜、菠萝、柠檬、黄豆、燕麦、木瓜、柑橘、芒果。三、绿色食物，防动脉硬化。绿色食物给人以清新、鲜活之感，其富含膳食纤维、叶酸、维生素、
叶黄素有助于调节脂类代谢，血防治动脉粥样硬化，化增强胃肠消化功能。能绿色蔬果菠菜、艾、空心菜、芥蓝、茼蒿、小油菜、西兰花、青椒、韭菜、葱、丝瓜、黄瓜、苦瓜、青豆、豌豆、芦笋、香瓜等等。四、白色食物良好的血液环境。白色食物大多含有钾、膳食纤维，有助于维持良好的血液环境，减少脂肪负荷，对高血压和心肌病患者有一定的益处。白色推荐食物鸡肉、肉、鱼肉、大米、糯米、山鸟、莲子、杏仁、洋葱、冬瓜、竹笋、莲藕、牛奶、豆腐、梨、荔枝、椰子、银耳、白萝卜、百合等。五、紫黑色食物预防心血管疾病。紫黑色食材富含花青素，青素具备很强的抗氧化能力，能增强血管韧性，有助于预防心血管疾病，保护肝脏、眼睛、皮肤等。紫黑色食物推荐黑米、黑芝麻、木耳、黑豆、紫杉玉、紫甘蓝、茄子、甜菜、紫菜、海带、乌鸡、紫薯、香菇、黑枣、葡萄、桑葚、乌梅等。感谢大家观看我们的新闻频道。祝大家一天平安、开心。别忘了点关注，让我们可以看到更多的新闻报道。